欢迎收看东森午安新闻，我是林静怡。从现在开始，要特别留意台风尾还有致灾降雨。来听气象署最新说明：陆地来到台湾海峡，但是受到它暴风圈的影响，在台湾西半部地区降雨还是相当的剧烈。而随着台风逐渐接近金门跟马祖，金门、马祖的风雨也会逐步的增强，提醒大家注意。我们先从卫星云图上面来看到台风所在的位置哦，在今天的话，台风已经来到了在马祖的南方大概140公里的海面上。那就卫星云图上面来说，我们可以看到整体的台风它的环流还是相当的宽广，南侧发展相当旺盛的云系还是持续影响到中南部地区，所以今天其实在台湾各地风雨还是相当的明显。而另外我们要提醒，随着台风逐渐的往中国福建省的沿岸接近，金门跟马祖的风雨也会逐步的增强啊，所以要提醒大家还是要做好防海准备，提高警觉。而这个台风在过去这一段时间为中部跟南部带来相当大的降雨量哈。我们先从雷达回波图上面来看降雨的趋势，我们可以看到台风的中心在这边，那台风在离开到海峡的时候，为台湾这边带来旺盛的西南风。并且有相当多旺盛的水汽哦，所以可以看到相当大量的云系移到台湾上空，尤其是迎风面的中部、南部地区，雨势是相当的明显的。这当中除了在近山区比较连续性的大雨或豪雨之外，我们可以看到在这边有东西走向的发展比较好的对流，也就是红色区域的话，代表这个地方带来的降雨也是相当的旺盛。过去这一段时间，不断的有强对流移入台南、高雄跟屏东的陆地上，因此也带来时雨量超过100毫米的累积雨量。我们从今天的时雨量的统计来看一下，今天时雨量降雨的强度哦。从今天清晨一直到现在哦，很多地方都出现了时雨量超过100毫米的区域，这个雨量是相当大的。其中最大的是高雄市的茂林区，在清晨来到时雨量126毫米。其实，在高雄跟屏东有相当多的区域，我们从这张图可以看到，红色的部分的话，就是时雨量超过100毫米的地方。我们预计今天的白天的话，这样子的强的对流云系还是有可能会影响到南部地区，甚至也不排除往中部地区扩展，所以要特别提醒中南部的朋友要留意降雨的变化。而从定量降水预报图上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今天白天新竹以南降雨量都是非常大的，尤其是在中南部局部地区，不排除有局部超大豪雨发生的可能。而另外在其他地方也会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出现。而随着时间来到今天晚上，降雨的规模有望稍微趋缓一点点，但是大雨或豪雨的状况还是相当的明显，尤其是在中部跟南部地区。另外，随着台风逐渐靠近金门跟马祖这边的风雨，在今天晚上、明天清晨也会比较明显。整体来说，降雨要到明天白天才会逐步的趋缓，但是明天中南部还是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发生。因此，最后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台湾还是在台风的暴风圈的影响底下。因此，今天在新竹以南的地方要特别留意有剧烈的降雨出现，尤其中南部局部性的超大豪雨，提醒大家注意。另外，风势的部分也是非常的强，而台东跟澎湖也是连带要留意强风以及豪雨的发生。金门、马祖是未来台风逐渐接近的地方，预计在今天风雨会逐步的增强啊。最后是在北部跟东北部地区。虽然风势上没有昨天台风刚登陆的时候这么强大，但是目前风力还是相当明显。我们在基隆的测站还是有11到12级的阵风，另外也还是有间歇大雨的发生。所以今天还是在台风的影响底下，提醒大家要多留意台风消息，提高警觉，做好防台准备。以上是今天中午的台风说明。刚刚最新画面还是可以看到，凯米台风虽然持续的减弱，但是还是带来非常旺盛的水汽。那么大家还是不能够掉以轻心的。接下来把时间交给韵涵。好了，文华，的确，这凯米台风逐渐远离，但是这中南部的暴雨只是刚开始。画面上您看到是在嘉义哦，因为从今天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，其实已经超过了600毫米的雨量，所以呢，其实不仅仅是山区下暴雨之外，市区也出现了这狂风暴雨，居民甚至还受困在路中央，必须由救难人员去把他们救出来。另外，在南投地区同样也有一些灾情传出，包括你看到这画面上，这是
市猫罗溪附近已经淹水了，甚至本来有很多车停在这边呢，也因为突如其来的积淹水造成呢，其实这个水呢已经来到了这小腿肚当中。所以你看到时候你要特别留意哦，中南部的观众朋友可能感受上说，奇怪，这凯米台风不是已经远离我们了吗？怎么这雨还下得这么大呢？我们透过这个雷达回波，还有呢这个卫星云图以及呢风场图的3合1卫星来带你掌握。你看到其实凯米台风现在逐渐远离，要往中国大陆去了，但你有看到吗？它甩过来这个包括它外围环流结合西南风，带着旺盛的水汽，也就是说呢，从西南海域这样扫过来，来到哪里？南部上空，也就造成什么？造成说这肥厚的台风尾，导致中南部包括市区、山区无一幸免，都带来了致灾性的豪雨发生。以此刻来想，要特别警戒的区域包括云林到屏东地区，还有哪里？还有这个南投，这雨还是特别的大的。所以呢，这个持续的时间则会到今天深夜之后，这种致灾性的豪雨才会逐渐的稍微减缓一些些。但是呢，明天还是会继续下。另外一个重点则是风的部分，则是提醒您哦，其实风的部分也蛮强的，陆上强风特报持续发布，包括呢屏东、恒春半岛还有离岛地区呢，还是有可能刮起11到13级的强阵风之外呢，高雄以北地区呢也可能会有9到11级的强阵风。提观众朋友今天依旧要外出留意自己的自身安全。我们再看到最新的警报单，带你掌握凯米现在究竟的确切位置在哪里呢？目前呢，其实已经是在新竹的西方100公里的海面上，现在的速度有稍微加快了，要往这个中国大陆这个方向前进。不过你看到警戒范围当中哦，尽管这屏东县已经不在它的暴风圈了，但是你看到画面上还有一些新闻都强调了，这屏东县大雨依旧持续，就是蕴含刚刚提到这致灾降雨，伴随着这台风尾，由这个外围环流结合了西南风带来旺盛水汽影响中南部的观众朋友，今天入夜之前都不能掉以轻心。我们从单日的雨量累积，则是来告诉您，嘉义以南现在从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，已经相当丰沛的这个雨量了。高雄茂林超过了700毫米，至于呢屏东的三地门也出现679毫米。嘉义刚刚也有看到画面，好多民众困在路中央嘛。那么呢，您看到累积雨量以今天来中也已经超过了653毫米了。另外呢，在嘉义的梅山、屏东的马家乡同样也要留意哦。您看到现在累积雨量相当惊人之外呢，扫进来的台风尾还是会持续带来包括嘉义以南地区的平地、中南部的山区这2大重点会有致灾性的严重豪雨发生。那么呢，我们再看到4分割，很多观众想问说，这雨到底要下到什么时候啊？2大重点，第一重点就是这致灾性的豪雨到入夜之前都不能掉以轻心，因为您看到这雨区预报的部分，包括中南山区，还有呢这个嘉义以南，包括呢从中部以南这下来看起来都有可能会有这个超大豪雨发生。而明天不是没有雨喽，明天呢这个雨还是会持续下，不过呢这可能等级是来到豪雨的程度，中南部的观众朋友依旧要持续留意，尤其啊沿海地带还有呢中南部的山区，这雨依旧是蛮惊人的。而以上呢是这一节的气象资讯，也请您持续锁定东森新闻的气象播报，再把时间还给棚内。